歌手田馥甄一身白色洋装开口唱抒情歌，台下歌迷听得陶醉。这是田馥甄第四度登上小巨蛋唱经典歌曲，瞬间变成大型 KTV。特别来宾邀来创作歌手安普，两人深情合唱。无情演唱会进行到一半，台下有歌迷举着自拍，成功吸引田馥甄目光。我爱上跟我爸同年纪的女人，很好啊。他指我哎。被亏和歌迷爸爸同年纪，田馥甄搞笑高 EQ 回应，全场掀起欢呼。我想我不会恨你，以为年轻就可以这样。让我面子扫地。演唱会进入倒数第二首歌曲，还出现小插曲，首灯熄灭，全场灯光和音乐都突然暂停，甚至还有粉丝听到台上一度传出碰撞声，将近一分钟才恢复。而演唱会主办方表示，当时因为升降机关有点卡住，索性只是虚惊一场。三立新闻。